旅客一下机，还没走到入境大厅，就得过第一关，填写健康声明卡。 体温过高、咳嗽或稍有异样，就得量测体温。为防范疫情，原先从陆港澳回来要隔离。2月15号还新增14天内从新加坡跟泰国回来的旅客，只要有咳嗽就要采检。17号开始更扩大执行，14天内只要从国外回来，咳嗽发烧都得检疫。 这名手拉行李、戴口罩的同学从纽约回来，但有点感冒，立刻被带到采检站。身体不好，感冒。 着防护衣，小心采检。新政策上路，机场提高戒备，就连排班的问奖也不例外。喷洒酒精消毒车内，因为之前才有白牌车司机被传染新冠肺炎死亡。问奖全面戒备，口罩戴紧紧，做好防护措施，但也透露无奈。害怕没客人啦，整个都机场都静悄悄的啊，等5、6个小时也在等啊。 生意大受影响，载客量大减50%，估计未来还会更少。等不到客人，为了生计，还是得继续留着。没事就休息，或是清洁车内。机场排班司机常面对不同旅客，成为防疫作战中的第一线人员，也让他们暴露在更大的风险当中。TVBS 新闻廖宗庆、林强桃园采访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